今天我们给他带来的是来自于 Martin 的 Car Talk Click and Clack Special Edition。那么这支吉他呢，就是来自于马丁的汽车谈话的 Custom Shop 定制版。那么 Car Talk 这个节目呢，是美国家喻户晓的一个汽车电视节目。那么他们是由 Tom 和 Ray 兄弟两个呢主持。Tom and Ray 也是 Car Talk 的这个明星级的主持人。那么我们这支吉他呢，是由 Car Talk 网站著名的设计师 Bill Morrison 来设计。那么这个琴，我们可以从琴头首先可以看到 Tom and Ray 坐在汽车里面，那么一直延展到我们的乌木的纸板上面，在第三品它是一个汽车的泥挡板，第五品是消声器，第七品呢是排气管，第九品呢是电池，第十二品呢是一个轮胎，以及第十五品的修理汽车的扳手。那么在最后一品呢，是由 Tom 和 Ray 的签名。在音孔的花环，它是由母贝加线性做成的这个装饰。那么非常有意思的就是这个护板，这个护板记录了 Car Talk 电视节目至今以来最经典的语录成分。那么 Ebony 乌木的琴码， Ebony 乌木的纸板，它的上弦枕的宽度呢是 1.75 英寸 ,44.5 毫米。有效弦长呢是645厘米。整个琴呢是由 Granite 地筒琴来完成。下面我们来介绍一下它的主体配置。面板呢是由 Engelmann Spruce 英格曼的云杉单板来组成。背侧板呢是由这个印度的玫瑰木制作而成。琴颈呢是 Solid Select Hardwood 精选级的这个硬木组成。同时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琴颈和琴头的榫接呢，也是一个马丁非常经典的 diamond 钻石型的榫接标志。那么在弦钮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六颗定制的这个弦钮，做成的形状呢是汽车形状，而且上面有汽车的镂刻。那么在音孔内标呢，一共有两张，一个呢是 Car Talk Click and Clack， 有 Tom 和 Ray 的这个亲笔签名。那么我们这个呢是这个汽车牌号的第七支版本。那么左边一张呢就是 Tom 和 Ray 的这个头像。那么好了，最后让我们来听一下这支非常特别的 Special Edition 特别的限量版的 Car Talk 的声音吧。